我以祷告爱爸爸，从十个方面为爸爸祷告。灵命日粮事工制作。愿爸爸享儿孙福。鉴察人心的主啊，我曾在许多事上叫爸爸担忧伤心，直到如今我仍然在很多方面亏欠爸爸，求你赦免我的过犯，帮助我尽儿女的本分。每当我对爸爸不耐烦时，求你赐我爱心和耐性，帮助我细心的聆听，温柔的回应，不说使他伤心难过的话。求你帮助我体会他的爱，纪念他的养育之恩。求你开我的心眼，帮助我站在他的角度看问题，体谅他的难处。求你赐我智慧，使我晓得该如何扶持他，鼓励他，与他同行。求你赐我乐意的心和够用的力量，帮助我孝敬爸爸，照顾他，陪伴他，使他的心得安慰。求你也帮助我孝顺妈妈，我配偶的父母，以及家中的其他长辈。奉主耶稣基督的名祷告，阿们。愿主引导你为自己和爸爸祈求，又愿圣灵亲自用不可言喻的叹息替你们祈求。